No more talking about it. The way it is, the way it is. It's no mystery. There's no getting around it. We light up when we ignite. We are stars in a darkened sky. When you交这么多女朋友，终于结婚了，恭喜！好人一生平安，祝你们每天都很快乐，早生贵子。OK， 结婚后才是考验的开始，吵架的时候就莫忘初衷啊，好要忍耐。亲爱的小雨，我的太太，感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我常说你就是我的 GPS， 我的方向感很差，却是非常幸运地找到你。我们原本就是很不一样个性的两个人，我是水瓶座爱搞怪的外星人，你是狮子座超霸气的地球人。我很感性无厘头，你很理性有条理，是你弥补我生命中的那个缺口跟缺点。因为有你让我觉得不孤单，也更有勇气去面对人生中每个挑战。还记得第一次去骑脚踏车的时候，我就有跟你说了一个幼稚的小朋友，我会保护你的故事。未来遇到任何的问题困难，我不会轻易放弃，我会紧紧握着你的双手，一起面对，一起克服，一起完成我们许多的梦想。我也会努力学习当一个好丈夫，我会是你的好朋友、好情人、好老公、老婆。谢谢你对我的信任，谢谢你愿意嫁给我，陪伴我，我爱你。亲爱的老公，今天是我人生中最开心的一天。记得刚认识你的时候，我非常没有安全感，自卑又没有自信。可是遇到你，就像遇到一颗温暖的太阳，你一直陪在我身边，默默付出。你每天都给我无限的爱跟包容，你会支持我每一个决定，无条件接受我每一次的耍脾气。我有很多的缺点，但在你眼中我却是完美的。我想我上辈子一定是拯救了整个宇宙，所以这辈子宇宙就把你这么好的礼物送给了我。记得我跟你讲过，我在纽西兰看到一对满头白发的老夫妻走在森林里的路吗？从今天起，我会努力做好你的老婆，坚持不放开你的手。我想跟你约好，等我70岁，你75岁，你也牵着我的手一起去散步，好不好？我愿意。